高雄寿山动物园不敌台风的侵袭，园区里头是满目疮痍。而另外呢，还有游艇业者赶在台风来袭之前，将船只停靠在3号船曲的位置。但是因为风力实在太强，缆桩被连根拔起，导致了游艇撞击损坏，让业者质疑说这个缆桩根本是豆腐渣工程。对此，海洋局回应说，3号船曲本来是设计给42尺级的游艇来停泊的，这回损坏的游艇分别是45尺还有50尺。已经超过原本的设计规范。台风侵袭，强风夹带大雨，把停泊船渠内的游艇吹得左摇右晃。冒着风雨，就算站都快站不稳，船主跟工作人员也要将游艇固定。而本以为缆绳也牢牢绑住羊角缆桩，没想到最终依旧传出游艇碰撞事故。船拉着这个羊角，那个拉力可能有好几吨重，这2个电焊的螺帽瞬间崩解的时候，这整颗羊角是弹到我们隔壁那条船上。山陀台风侵袭前，有游艇业者享受3号船渠位置受风面积小，也将船只停靠。没想到这回3号船渠反而风速过大，码头上的羊角缆桩也瞬间被连根拔起。它强度看起来是够的，但是它的基础螺丝完全没有做，这个问题非常大。游艇业者事后认为缆桩没做好基础固定，仅仅焊接上去，如今导致2艘游艇撞损，不免质疑根本是豆腐渣工程。对此，海洋局出面澄清，羊角拉坏的游艇尺寸呢是45尺及50尺，已经超过了原设计的规范。相关单位也解释，船渠设计为提供42尺级以下的游艇停泊，至于羊角焊接固定在骨架，设计方式也是没问题。如今看着心爱的游艇损坏，业者恐怕也只能摸摸鼻子，花钱修缮。记者高雄那么的。